头里不舒服啊，头里不舒服，我又看到那个，外星人做的，白色的那个云呐、啊，那个云呐、啊，那就像那个，布一样啊，在天上，这是供仙类啊，从，从。天庭下来的啊，然后呢，这个云呢有点像布啊，风一吹啊，或者一动啊，它就上下，变得凹凸不平了啊，凹凸不平了，或者神仙从它走过的时候，走过的地方也会凹下来一点，所以呢，我们看到了这个场景以后呢，就情不自禁的意念就想把，把它云呐、啊、或者天上的布啊，把它搞平了，压平了。凹下来像凸上去，鼓起来的像压下去，意念当中想把它整平了，意念上整平，在这个意念在运动，意念在活动过程当中啊，就会头点这边一压那边一压，这边一压那边一压，就产生头痛了，是这么一回事，好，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再见，再见。